下面的两条鱼接起来和几个回纹针一样长。哇，桌上有两条好大的鱼哦。我来看看这两条鱼跟几个回纹针一样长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这条鱼跟四个回纹针一样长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这条鱼跟七个回纹针一样长。那这两条鱼拼在一起会等于几个回纹针呢？这条鱼跟四个回纹针一样长，这条鱼跟七个回纹针一样长，拼在一起的长度就是四个回纹针和七个回纹针合起来。用算式去做，四加七等于十一，跟十一个回纹针一样长。今天晚餐吃鱼汤哦。哇，太好了！